Hello，大家好，今天是9月20号，美股周复盘行情视频，我是阿哲，我们又再次见面啦。特斯拉本周跳空震荡，压力位附近出现乌云盖顶、逃顶 K 线组合，需要减仓吗？什么时候要再次加仓特斯拉呢？HMS 如期止跌，下跌停止，回归上涨，波段继续看涨。美股来到压力位附近，下周小心滞涨 K 线。我们来到今天的行情图版。首先，我们来到本期视频的行情目录。今天是市场观察纳斯达克指数第237的视频。那么阿哲依旧通过以下的3个部分讲解本期视频美股周复盘观点。那么第一部分，我们还是会讲到有关纳斯达克的市场观察，而第一点，阿哲还是要再复习一下有关长下影线的一些概念和使用方法。如果上期视频您已经认真学习过，那么可以跳过这个部分。而如果您是新同学，那么关于第一部分长下影线 K 线的使用方式和要点，应该对您会有所帮助。而后我们依旧会讲到有关波浪的浪形观点、压力的测算，以及在下周周一短线上的支撑压力怎么去看。而在了解了有关于指数环境之后，我们再来到个股解析。阿哲呢会讲到比较多的标的，分别是特斯拉、HMS、阿斯麦以及英伟达、博通、AMD、Circle、PLTR、Coin、TR、CoreWay、APP、苹果、Meta、MSTR、谷歌、亚马逊和 SMCI 等以上的个股标的。那么最近呢，除了特斯拉和 HMS 我们提的比较多之外，像阿斯麦也是走势非常强劲。在我们之前的视频当中讲过，阿斯麦出现了周线波段启动的信号，那么延续上涨至今，那么后续应该怎么看？这里呢要去注意了，阿斯麦它是来到了关键压力位附近。而在我们今天正式内容开始之前，阿哲要做一个温馨提醒：如果您是新同学，首次来观看阿哲视频，来到阿哲频道，那么阿哲视频的内容会偏多一些，所以视频时长一般呢会较长。如果您不太适应观看长视频，或者说时间呢相对比较着急，那么阿哲的建议是点击视频底下这个播放按钮旁边有一个三角，点击之后你会看到本期视频所有内容，阿哲都把它编排了固定时间的时间轴。您点击时间轴就可以跳转到您最想要优先观看的内容。那希望这一个设置能够对您有一些帮助，感谢您的到来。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来到第一部分，有关长下影线的使用。那么这里呢，阿哲就简单讲一讲什么叫长下影线。股价能够产生下影线，从单 K 的角度分析，当天肯定出现了一个明显的下跌，比如说当时这一天盘中一定是一根相对吓人的阴线，而它能够出现下影线，就说明当时这一根很吓人的阴线，最后在某一个关键节点出现了神秘力量、神秘买盘，而出现了 V 型反转，所以它才会产生长下影线。包括像这一根 K 线也是如此而来，盘中一定是有一根很吓人的 K 线阴线产生，但最后却被扭转，所以下影线一般是比较看好的，因为它说明前期先有卖盘卖压，而后被扭转态势转多，所以看涨。所以长下影线后，大多情况下我们可以看涨。而我们再认真一点探求它的细节方面，那么你就要更加关注这一波下跌是谁导致。如果这一波下跌是主力导致，是大资金所选择的出货导致，那么后续的上涨可能只是散户的追涨行为，只是上涨当中惯性的买盘。那么这种影线的形成，后续反而容易是出货行情，你要小心它是一个顶部到来。而反之，如果这根下影线所产生的卖盘只是散户在下跌时恐慌去抛售导致，那么反而让机构有机会趁乱去买入去吸筹，而出现了长下影线，那么你就要知道了，这个位置就容易是很大级别的低点，以及呢是波段的机会的产生。所以介于不同的下影线产生的原因，不同资金的表现，我们需要更加细致的观察，究竟是谁在卖，而又谁在买。那么这里作为散户的我们是很难在当时去知道，所以我们需要在很多方面去做一些识别。那么简单的识别方案，比如目前图中你所看到的有3处标准的长下影 K 线。大家注意了，下影 K 线呢不是说你有一个长下影线就可以了。一般来讲最好就是下影线的长度有实体2倍以上有3倍以上就更好。那么这个实体和影线下影线悬殊越明显，那么效果会越好。而它的上影线最好是比较短，甚至呢可以没有，那么这是比较好的。所以图中呢可能有很多 K 线有下影线，但比较明显和实体有所悬殊的，那么就是这3根长线 K 线。
好，那么定好了这样一个标准之后，我们再来说一下怎么去用的问题。一般有时候的长线影线它会下跌，有时候会上涨，所以你就知道了，不是每一个长线影线都能够看涨。我们需要关注后续对于影线的反馈，如果在后面它能够收阳收涨，那么能够站在影线高点之上，我们个人认为这个下跌所谓的就是砸盘行为，只是散户的恐慌下跌和机构的砸盘，后续呢反而提供了更加廉价的筹码给到了聪明钱，所以这种后续上涨的长线影线就是看涨的，而它一旦后续确认看涨，这个影线区间将会产生一个支撑区，股价再回到这个影线区间附近时，就反而会给到再次的回调买点。而像这一种长线影线，价格是跌破低点，那么后续呢，我们就认为这里很容易是出货所导致的长线影线，而散户只是在惯性的追涨，导致它出现了 V 型反转，但这只是暂时的。而这种下影线后续呢，就容易产生什么压力？价格在这附近的反弹，反而产生了再次的高点反弹的卖空点。包括这一根长下影线也是如此的，下影线的第二天又是大幅低开，又是收盘跌破，那么可以说明前方的这个下影线大概率呢，它是一个出货的现象，而很多时候是散户的一个买进行为，去抄底行为。那么后续虽然出现了反弹，但是在影线区间之内，大概率就是一个压力区，后续呢很容易还有新低。所以这是关于影线的一个简单使用技巧。那么现在我们来到第一个图板，这里也是最新的纳指行情。很明显，这一根长下影线被后面这一天确定了，股价整体还是看涨的。那么有了这一点意识之后，我们会知道这里是一个很强的支撑区，股价要么不回来，一旦回到这里有任何的止跌 K 线，都是再一次的加仓点位，就类似于前方这里价格突破，好，确定了它不是一个出货行为，而是一个机构的吸筹行为，那么它的一个下影线区间将是一个支撑，价格打回下影线附近，我们在日内以及呢在当天你都可以找到一些止跌的买点，那么都可以去这么去看待。像前期所看到的这些下影 K 线，你只要能够确定后市是看涨，那大概率不是100%，但至少你可以说大概率它会产生一个支撑。那么大概率这里只要是上涨的，它这里会产生一个支撑，很多时候呢会提供再一次的买入信号。所以通过这个长下影线，我们目前的观点就继续更新一下，这个长下影线已经被识别为市场的再次买盘，那么它的影线就是强支撑，后续股价真能给到回落影线的机会，找止跌买点，只要不跌破这个影线，整体趋势我们认为没有太多问题。那么这是第一部分，我们对长下影线的使用方式在做了一个讲解，一个复习，也对于本次实盘的观点，我们做一个简单的 K 线的分析更新。那么接下来我们看到浪形的观点。目前你所看的是纳指的浪形图谱，那么阿哲目前呢依旧认为它是寻找一个五浪的高点当然这个高点阿哲呢没有移到最新的高点上。好，那么但目前我们认为它是在一个寻找五浪高点的过程当中，而我们通过一些一浪的空间的推演，那么可以算出一些压力位。这压力位曾经呢也产生过一些效果，但是最后都确定了只是小高点，没有产生底在降低，顶在降低的那种趋势的转变。所以整体来讲，这些压力位的触碰虽然有反应，但是它都没有影响到趋势。而当下市场又来到了一个新的压力位，这个压力位呢是22,685.7这个点位也是我们上期视频有给到过的。价格目前比较临近，基本上略微上冲就能够碰得到，所以这个价位就是我们要去关注了，市场能不能够去越过去。如果能够像之前对于这些压力位能够越过去，只要在这个压力位附近不出现什么明显的反转信号，比如说碰到了这个压力位股价越不过去，而后出现下跌，把影线的区间给跌穿的只要不是这种现象，那么不管这里是出现滞涨回落整体来讲我们就依旧还是看涨，它总归会去突破的，只是它后续的调整力度你要有所关注。这里如果能一跃而过，完全没有压力的话，直接空间打开，依旧看到下一个空间大概是23,256.6和23,393.1附近。那这个空间打开之后它就会有一段时间我们认为会比较安全的一个行进的途径那么这是对于浪形我们的空间的一个更新。那么依旧强调这个影线区间作为重要的价格支撑区，我们在第一部分是讲的比较清楚了。这里如果真的遇阻回落，那么就是再次给到我们影线区间买进和加仓的一个机会。
到时候在这里附近所产生的任何止跌 K 线都要很关注啊。比如说像前期这里是吧，出现了任何止跌的现象都要去关注。以上就是对于 K 线和浪形我们的一个观点的更新啊和再次的学习，希望对您能够产生依旧的帮助。如果您是老同学，那么甚至呢是我们的财生朋友，那么希望大家听到这里能为阿哲视频照常点上您一个小红心，您一个点赞。而如果您的时间相对的充裕，也希望在观看视频的同时，可以在评论区底下留下您一句宝贵的评论，感谢您照常的支持。而如果您是新同学，首次观看阿哲视频，那么阿哲希望阿哲的内容能够对您产生一些帮助。如果学有所获，阿哲也希望您能够点击下方的订阅按钮，在点击之后会显示已订阅，那么您就成为阿哲讲究频道的订阅粉丝观众了。同时，你也可以点开这个全部铃铛，那么未来阿哲的每一期视频更新的时候，您就可以首先得到系统和阿哲的通知，不会错过阿哲的每一期视频和每一个观点和知识点。感谢您首次到来就能够订阅阿哲频道，感谢您的支持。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来到第三部分，第三部分要讲一下日内撑压点位。那么关于下周一我们要关注哪一些点位？这个点位呢，除了指数分析时阿哲会用到啊，个股解析时我们也一直会在短线的跟踪当中去使用得到，所以对于这一个点位使用，大家要认真听了，特别是新同学。现在我们看到这个图板，在图板的左侧有一则信息，或者说叫美股盘前解析，是阿哲呢每天开盘之前都会去写到的一些内容，是专门提供给我们的粉丝订阅同学的。您只要是订阅观众，特别是刚订阅阿哲同学，那么未来在1个月的时间之内，您都可以免费收到这一条盘前广播的服务，这是属于我们订阅粉丝同学限时的福利信息。阿哲基本在美股开盘之前都会去更新，那么会写到内容呢就是我们的指数的分析和个股短线波段的一些解析内容，会每天去跟踪。阿哲的视频正常是2、4、6去更新，不是日更，所以有时候一些关键信息呢很难及时的在视频当中去更新，但阿哲呢就会写在我们的一个美股盘前的文字消息当中，可以供大家去及时的去看到阿哲的观点。而其中第三部分，阿哲就会把纳指、特斯拉和英伟达的点位告知给各位，在每天美股开盘之前。那么这个点位怎么去使用？其实很简单，你只要看一下当天的收盘价和盘前给到的点位去进行比较就行。如果收盘价在预测的高点压力之上，那么说明今天之内压力被突破了，那么短线依旧保持看涨。反之，如果收盘跌破了这个低点支撑，说明空方强势，要小心市场的转空可能，这是短线上可以给到我们的提醒，每天更新。那么看到目前的图板当中，你会看到 K 线底下有一些红灯和绿灯的表示，那么它呢就根据刚才这个点位测算而来。如果是出现了绿灯 K 线，说明当天预测的那个压力被突破了，那么短线则强势可以看涨，未来只要保持绿灯或者说无灯延续看涨就行了。除非有那么一天出现了红灯 K 线，那么就要小心，因为红灯 K 线代表上涨途中有那么一次空方比较明显的异动行为，短线上有可能要由多转空。一旦出现红灯，就开始减仓，开始进入反手。只有等待再次绿灯产生时，在红绿灯的预测点位上，我们才重新看涨。而后只要保持绿灯，就可以保持看涨。所以当时的这一波行情当中，我们一直跟踪绿灯的表现，它只要一直是绿灯，一直没红灯，你就可以短线基本上没什么问题，甚至可以做出加仓的选择。直到有出现红灯的时候，在上期视频我们说过，这一根红灯 K 线因为是长下影线，所以可以减仓，但是幅度不用大，因为长下影线本就不是一个特别明显的减仓信号。而通过第二天再次出现的绿灯 K 线，你就可以明白了，它属于什么动作？属于砸盘行为。因为在绿灯之后的第二天立马是红灯的话，那么你就可以认为这个红灯 K 线是一个砸盘。同样的，如果昨天为绿灯，今天立马转红灯，你可以认为昨天的绿灯 K 线很大可能是短线的诱多行为，你就要小心了。那至少你要把昨天追高的筹码要进行止损。而现在就构成了一个砸盘洗盘之后的转绿，所以重新看涨。阿哲昨天的盘前也是如此去讲到的。我们因为突破了一个关头阴的高点，同时也突破了影线的高点，所以重新看涨。在后续呢，我们要关注它是否能够保持绿灯。如果保持绿灯，保持无灯，那么就维持看涨，说不定还能再走出这样的一波行情。除非下一次又出现红灯，再出现红灯，再次进入防守，再次进行减仓行为，
就是这么简单的去跟踪短线的趋势。它希望不能够让我们买到最低点，卖到最高点，但至少风险和机会的提醒，它虽然会偏晚，但总是能够让我们及时去把握一些机会和躲开一些风险。所以当下呢，我们依旧关注周一的关键点位，就是预测高点的值22,711.99。低点的值是22,564.56，所以这两个价格恒定了红灯还是绿灯。如果收盘在中间呢，就是一个无灯 K 线，无灯 K 线延续之前的趋势。那么周一的时候就要小心一个动作，就是收盘价跌破这个预测低点。如果收盘跌破，再次出现红灯，那么小心这里依旧要转为防守的姿态。所以这是一个红绿灯的指标，特别的简单。在后续的个股当中，阿哲也会把每一只标的周一关注的点位和目前的红绿灯表现告知各位。而如果您是我们的订阅粉丝同学，特别是刚刚订阅的同学，您应该还不知道怎么去领取到每天盘前的这些点位和阿哲的盘前广播观点。那么阿哲简单说一下，其实很简单，您看一下下方的评论区，在评论区当中呢，有一条置顶评论是阿哲所亲自发布的。那么在这条评论当中有一条链接是助教老师的 Telegram 的联系方式，您只要点击链接就可以找到阿哲的助教老师。那么有关阿哲以后的一些内部课程呢，还有我们的盘前广播信息的领取，都由助教老师为大家安排。当然，如果您觉得评论区点的有点麻烦，您也可以看一下右上角有一个感叹号的符号，那么您也可以点击那个地方，也可以找到助教。而找到助教后，您呢需要给他发送一个领取的口令啊，一般呢您给他发个盘前，他就知道了您是需要阿哲的盘前广播的观点，那么他会告知您如何能够在未来1个月内能够看得到。这呢是阿哲给到我们今天刚刚订阅阿哲朋友的第一重福利。当然注意了，它不止一重，只要您是订阅粉丝观众，那么您必然可以拿到2样福利。那么第一重福利呢，就是我们1个月的盘前广播信息提醒。那么第二个福利，那么就是阿哲认为的，如果您是订阅阿哲频道，那么你肯定对于技术分析是感兴趣，或者说您对于美股交易感兴趣，那么第二重福利，阿哲认为它会对您更有帮助。就是我们每周每天不重样的进阶知识的分享和一些行情更加细致的解读，而这些都在内部直播课程当中会给大家去讲解，它呢也只有粉丝订阅同学才能够参加和学习。所以福利2，阿哲更加认为对于大家有更多的帮助。那比如说我们在下周所安排的一个内部课程叫做狩猎波段利润，在下周的课表当中，我们内部课程会讲到是波段利润如何能够去跟踪和进行一个发现它的产生、持续和反转。从9月23号开始，也就是说下周2开始，我们的内部课程将会开始讲到波段的启动、洗盘、拉升以及波段的全攻略。而这些课程，您只要是订阅阿哲，找到助教之后，就可以报名参加。助教老师呢会把专属的听课链接发送给各位，而后您可以根据时间去安排听课学习时间。如果您的时间是有冲突的、有时差的，也可以跟助教在课后领取回放学习。那么接下来我们来到第二部分。第一部分呢，我们讲到是市场观察，关于纳指的一个整体风向、整体的方向有了一定判断之后，当下依旧短线看涨，解除了一次调整的风险，只是目前下周要面临关键压力，需要小心滞涨 K 线再次出现。那么在这种过程当中，只要它还没有出现滞涨 K 线，还没有遇阻回落，短线依旧看涨。那么在第2和第3部分，我们就更多的关注什么呢？关注个股的交易机会。如果目前处于波段上涨，那么就跟指数一样，保持看涨即可。在这种环境之下所产生的个股做空点呢，我们可以参与，但是仓位不要太多。那么接下来我们来到第2部分的第1只标的是特斯拉。特斯拉呢，在最近的一波加速之后，本周出现周一跳空，而后整体震荡，在周线上出现了一根长下影线的类似吊颈线的走势。那么这种走势会不会真的产生调整，周线见到高点要回落呢？我们需要根据日线是否有逃顶信号来去判断。那么当下的一个市场呢，阿哲认为上方的一个压力位比较关键的就是462.21，这个目标怎么算的？很简单，你把这个5浪高点和这一个区间，就是这个三角形整理的区间往上去投射1倍，那基本上就是这个空间了。那么因为前期呢是一个三角形收敛，很长时间之后产生突破向上，而一般这种形态它会跟里面的这一个区间的高低点投射1倍有所关系，所以当下从这一个1倍空间来看，它还有上涨的余地。
而通过左侧浪形空间来看，我们之前说过，二浪高点是一个压力，而在三浪下跌反弹时呢，有一个压力。这两个压力呢组成的一个空间有所压制，价格在这里产生了震荡。我们这个震荡，它可以认为是一种对于前期套牢盘的消化，而如果抛盘过强，它自然容易出现回落，去寻找一个支撑，再去上涨进攻。而假如这一个抛盘在消耗过程当中一直保持这种震荡，而并没有出现明显的下跌回落，那么它总会再次的加速。那目标呢，就是 462.21 作为下一个目标。所以当下我们要关注的是特斯拉有没有右侧明显的风险信号。接下来我们看到它的资金和动能上，目前所看到的是特斯拉的日线图表，在图表当中你会发现它有一些黄色 K 线。黄 K 呢，我们认为它是一个波段风险出现的时候要小心的信号。像前期出现黄 K 的地方是阿哲呢在交易系统当中特别关注的一种波段滞涨信号，一旦出现，它容易往黄带去进行一个修复乖离。那么这一次又在这里出现黄 K， 那你要注意了，它有可能会引发往这一个飘带去修复它乖离的可能性，因为加速之后它的波段很难保持，要么在震荡等待飘带的靠近，要么是直接出现短线调整去靠近飘带。那么当下我们所说的一个明显的风险信号是什么呢？就是黄色 K 线会不会出现被跌破。当前黄 K 消失，那黄 K 如果会被跌破的话，就会产生我们所说的那种相对快速的调整。而像前面这里一样，黄 K 出现，黄 K 消失，跌破，产生快速的短线对于飘带的一个回踩。黄 K 出现，黄 K 消失，跌破，然后呢，对于飘带产生一个调整。当然有时候你可能卖不到那个点，因为它跌破的时候就调完了，就结束了那这个就没有办法。那么这两个高点呢，你是可以规避掉的，而现在呢就也是如此了。我们把黄色 K 线的一个低点作为防守，当然一般来讲阿哲喜欢选里面偏高的。好，如果收阴线把它跌破，那么就是一个很明确的右侧你一定要相对波段止盈的一个信号了，后续等待再次回踩再去接回来。而现在它在高位出现了一个红灯，这里其实已经是一个减仓点，但这种减仓信号呢不是很强烈，因为黄 K 没跌破嘛，但是它已经构成减仓点，它有一个冲高回落，这是一个乌云盖顶的一个形态。所谓的乌云盖顶，严格来讲就是它的一个开盘价比昨天的一个开盘是高开的，甚至呢比它的最高价还高是一个高开的，但最后收盘价是跌到阳线实体内的。那么这种叫做乌云盖顶形态，它呢已经出现。那出现之后，除非后续出现阳线把阴线乌云盖顶这根阴线的高点给吃掉，这才叫做风险解除。否则这一根阴线处在这里，任何的反弹不突破它的高点，都有再次回落的风险。所以当下你要关注两点：第一个，这个黄 K 的低点会不会被跌破？如果跌破，属于乌云盖顶后再次的确认风险的信号，再次确认它要调这个空间。而如果它不跌破，反而是向上收一根阳线，突破我们乌云盖顶阴线的高点，那么这里连续看涨，跟之前的运线突破一样，连续看涨。那么同时阿哲也给一下我们下周周一的点位，就是如果这里的绿灯再次转为红灯同样的是一个风险。虽然这里有红灯转绿灯，本来应该看涨的，但这个绿灯呢相对弱了一点，它呢比起这个阴线还是相对偏弱所以这里作为看涨点相对有点偏激进没有太多必要在这里去加仓买进，除非突破阴线的高点，我们再去再次的加仓那个呢是可以的。好，所以我们看一下周一最好不要再出现红灯了。低点支撑 423.895， 高点的压力 431.645关注这两个价位。以上是特斯拉的分析，那么接下来我们看到 HIMS， 目前所看的是 HIMS 的空间图表，我们依旧还是保持观点，就是在170附近 HIMS 产生了一个波段底部的可能性是大大增加的。那么在前期呢出现了一个对于这个区间的滞涨，是吧？它出现了这个长上影线嘛，它有一个压力，好滞涨，然后回落。当时在回落的时候，我们上期视频是不是讲过，这一个10日新加下影线属于什么？属于 K 线组合当中的一种下跌停止 K 线，而后续只要能够出现反包，我们就可以去看涨。当然，如果比较激进的同学，你已经可以去寻找一些日内的交易机会。而我们看一下最新的图表。在最新的图表当中，你会看到，在这根10日线回踩的时候，它是踩到哪里？踩到了我们的一个飘带。我们说，股价一旦加速，那么对飘带会偏远的时候，它会选择对飘带做一个回踩。往往是黄 K 消失或黄 K 跌破的时候，
像前期这里黄 K 消失跌破，对于飘带呢产生一次回踩，因为离得比较近啊，所以这种黄 K 的风险就不大，跟特斯拉不一样。像这里呢也是黄 K 啊，黄 K 消失，黄 K 下跌，它连它的低点都没破，所以它也调了，也碰飘带了，是吧？也修复乖离了，但是因为它离得比较近啊，所以它的风险就不强。那么在这种位置中，10日线后看涨，那目前呢保持向上，保持看涨，而它现在对于飘带再次恢复一个向上，那么乖离是不是开始又拉大了呀？等待下一次又出现黄 K 的时候，就要小心风险，以及呢滞涨 K 线时就要小心对于飘带再次回落。但 HMS 当下呢还是比较强势的，所以依旧延续这个紫色带，我们去看涨即可，直到出现远离紫色带，出现黄 K 后的滞涨 K 线或跌破黄 K 就小心风险了。但整体来讲，只要不是像前期这种跌破这个飘带我们还是认为整体是不断看涨的。目前呢，它是红灯转绿灯还是处于短线也是看涨。那我们看一下预测值，低点的支撑56.995，高点的压力是60.185。那也就是说，在周一的时候，只要不跌破56.995，那么收盘价在这之上，我们整体还是看涨，还是呢认为 OK 没有问题的。而假如出现红灯，假如跌破，特别如果红灯呢跌破它的低点那么你要小心，有一个机会再次回归这个飘带附近。如果在连续回归2次之后，这里再回归一次那这个趋势可能就不是很强就有可能走的是一个相对的震荡的上行。那最好短期不要再发生那种回归现象，而是快速脱离飘带，把飘带尽可能的发上会更好。以上就是 HMS 的解析。那么接下来我们看到下一只标的是阿斯麦。目前所看的图表呢是阿斯麦的周线图，大家注意了，不是日线是周线。我们之前说过，周线的图表走出了一个头肩底的反转形态，它这个形态呢也是在170线附近形成的。我们说170天线呢，只要股价大体在它之上，并且这根线是向上的，好，那么价格回到这附近产生震荡，不管是日线、周线都是关注的重要点位。而周线上产生呢，一般它的一个成功率会更大一些，或更强一些。好，那么像之前这里其实也出现了那种170附近的跌破，然后呢再次探低点，然后反弹回来然后产生这一波反转行情。现在也是如此的，出现了170的向下踩一次，而后呢出现反弹，再次的破一下低点，是吧？再次反弹突破左边的高点，然后回踩170没跌破，是不是整体跟前面这个节奏是一样的？所以我们在之前刚突破的时候，在本周我们就讲到了，它出现了一个颈线位的突破，整体趋势的上行。而在本周呢，又出现更加强势的阳线，最后收出这么强的一个周 K 线，比前面这里还强，是吧？它把左边这个高点都给突破了。所以目前我们认为这个结构它在周线上是有效的，颈线位基本上是有效站上，不管它这里是往下调还是继续延续上涨，我们都认为它呢目标是要再次走到前高附近因为前期这一个走势之后价格其实也是突破了一个更高的高点。那么在这种思路之下，我们就要去看一下日线图表的一个走势了。从日线图表来看最近2周是特别的强劲的，绿灯基本上连续然后中途出现了2次的红灯的砸盘。那么这2个红灯基本上，你说我出现红灯时去止盈，或者说去部分的减仓有问题吗？没有问题的。大家注意了，之前我们的买点是在这附近去买的，为什么在这附近去买入我们的逻辑其实一样的，跟周线上，因为170天线附近，大家看到这里日线当时170也是在这附近，是不是出现了下跌反弹它是不是在日线也出现了一个小小的下跌反弹，再破，然后再反弹回归170支撑？是不是跟刚才周线上所出现的结构是一样的？只是它这里比较小一点而已，是吧？整体也是如此。好，所以我们当时在这里去买进的原因就是170附近，而后止跌，并且飘带由缓转为止，是吧？整体趋势是一个低位，所以安全性都会高很多。再结合行情最近指数走势强劲，所以才催生出了像 APP 阿斯麦HMS 特斯拉等一众个股，基本都是这么走出来的如果您是老同学，应该明白我们每一只标的都是这么选的，170附近转为这个紫色带，然后走趋势，我们回调去找买点。好，那么目前它走到这里出现了大幅的跳空上涨。好，那这种情况下我们怎么去看？看到左侧，它左侧呢有一个压力位这个压力点呢就是这个高点，这个高点它目前已经来到了，来到之后呢，它没有出现红灯，没有出现下跌 K 线有个大缺口在这里，所以大概率这个左侧的一个高点能够被突破，
只是我们这个缺口只要不回补啊，那么在这之前任何的回调，我们都认为是一个回调，都是为了要往上去突破这个左边高点它的一个蓄势动作。如果能直接过就更好。那么这一个点位能不能过？大概率能够过，因为周线呢是一个强反转，它最多就是看它调多深，然后去过而已。而如果能够过的情况下，我们的目标基本上就是看到前面的高点附近，中途的这个缺口被补掉的概率是极大的，是吧？只要能把这一个高点过去，那么这个缺口它的一个压力，或者说补缺口这个行为，应该是大概率事件，因为它从这一个倒行缺口、两个倒行缺口后的上涨，又出现了两个缺口。基本上都不回补，那么这些缺口产生的一个动能，它的目标很明确，就是上方还没被回补和触碰过的这个大的下跳的缺口。所以这一连串的动作，阿哲认为这个资金它的目标就是把上方的缺口填补完，而后才会面临真正大的一个压力。而现在左侧这里，它最多只能算个小压力，而这种小压力呢，它能够导致的回落是多强呢？我们认为就是在缺口附近这里，而后再强一点啊，就是在这里震荡，等待飘带往上靠拢。所以当下的走势对波动来讲是特别的健康安全。如果你的整体成本在前期这里就买完，中途加速，没有加太重的仓，那你是比较安全的，完全可以去以缺口作为防守。当然，作为短线投资者来讲，你呢尽可能等回调出现明确买点。如果它依旧保持上涨，直接过压力，那就不要作为短线买入的一个参考。这个时候再去买呢，相对来讲你上不了太多仓位。好，我们看到预测值，股价的低点支撑是929.01，高点的压力是941.79啊，关注这两个数值。而通过阿斯麦的这一波上涨，我们也可以带入到特斯拉当中。像为什么说特斯拉出现红灯时，你只要略微减仓就行，不用说很大幅的减仓，除非黄 K 跌破，就是因为有时候红灯出现的时候，它可能是砸盘。如果因为砸盘你就把所有的筹码都卖掉的话，那很多时候可能卖到一个起飞点，或者说腰中间。所以尽可能出现红灯之后为一次减仓信号。但是我们需要再进行确认，比如说两个红灯，你或者是黄 K 消失，然后低点跌破。这一波上涨当中，黄 K 是没有出现低点跌破的，包括这一天啊，它也是乌云盖顶，但是它呢有红灯，但却没有跌破黄 K 的低点。包括这一天也是黄 K 没消失，低点没跌破，所以整体呢没有二次确认的风险，它只能做一个小的减仓机会，而不是一个大幅减仓点。那么以上就是对于特斯拉、HMS 和阿斯麦的解析。那么下一部分我们来到有关其他个股的分析。那第一支标的呢是英伟达。那因为这一部分的内容比较多，所以阿哲呢那么阿哲呢讲的一个速度可能会更快一点。同时这一部分内容一般来讲它的标的是固定的，但是我们在每周的周二的那一期视频当中啊，后续可能会让大家提供一些您手中的股票，如果需要分析，阿哲也可以代为分析。如果您手中有一些个股也需要加入到第三部分的解析当中，您可以在评论区写上您的标的，阿哲在下期视频会尽量斟酌的去增加。那么阿哲呢，也希望通过这种方式来感谢大家对于阿哲每一期视频的支持，谢谢大家。那么接下来我们来到个股的分析。目前所看到是英伟达的一个走势。那么英伟达呢，就跟我们之前所分析的那几只标的有所不同了，因为它的飘带是黄色的，黄色飘带代表市场当中处于波段的空头。当市场处于不断空头的时候，你要小心了。很多时候上涨呢，我们称为反弹的概率会更大一点；而如果处于紫色带，那么下跌呢回调的几率会更大一些，除非有那么一次跌破了紫色带。那当下呢是一个黄色带，那么就说明它这一波走势很强劲啊，感觉呢好像也有一些底部的形态，好像有一些倒型的反转出现，但是我们是不是认为它依旧还是反弹的范畴？因为它依旧是黄色带。在上期视频的时候，我们有讲过一个观点，就目前的英伟达，我们更好的一个判定就是，或者说最优先的判定是，它是一个震荡，而后才是一个震荡下行或单边下行。但至少目前它还没有回归一个上涨。那为什么会说它大概率是个震荡呢？因为这个缺口的变化。没过多久又出现上跳缺口，而后再次下跳缺口，它的动作就是这些缺口会很快的被回补。那么当缺口被多次的不管是上升还是下降缺口都被快速回补时，它的一种可能性就是，或者说绝大的可能性就是它处于震荡行情当中。你会发现它是不是又隔天把这个缺口给补掉了？
所以它就符合我们的判定，它处于一个比较大的震荡行情当中。那么上沿应该就是这根阴线高点附近，下沿呢就是这一个长下影线区间附近。那么以此作为震荡飘带的作用呢，我们就整体就弱化了，它容易被突破和跌破，因为它是一个震荡行情。那么何时会出现走为单边或上升呢？那至少得等飘带产生作用的时候，比如说这一波上涨触及到了上轨，而后它是直接创新高啊，飘带呢直接转为紫色啊，那么它就走为单边上涨，或者说波段上涨，亦或者它出现这一波上涨回落时，它不跌破飘带，飘带转为紫色支撑，而后回归上行，这样也能脱离震荡行情走为上升。好，把它反过来也是一样的，什么时候转为下跌啊？股价下跌之后反弹，飘带有压力或直接下跌，把左侧这个下影线是吧，当真的下影线它给跌穿，那么我们认为它就回归到单边下跌、波段下跌。而在此之前，这里面我们就认为它是一个撑压，在不断试探走震荡的过程，前方的下影线是吧出现了一个突破，那么它就是一个支撑了。那么价格未来回到这附近就容易产生支撑，是吧？支撑反弹，上方有一个上影线还没有被触及，所以这个过程当中就是一个震荡的概率会更大一些。那么我们就看一下这一波上行能不能持续跑到这个影线附近。那么我们看一下它的红绿灯，目前是一个绿灯走为上升。而我们看一下周一的数值，低点的支撑是 175.925， 高点的压力是 178.85 啊，关注这两个数值。如果又出现跌破 175.925， 直接都来不到上方的影线附近，而是直接往下跌，那么这里就更容易呢后续走波段下跌。现在是股票，我们再看到 AVGO 呢就相对好一些，因为它是一个紫色带，而且紫色带的一个空间特别的宽泛。虽然底下呢有一个红色柱，代表呢市场进入到一个风险区，并且有资金流出啊，但至少目前从趋势来看还没有被确认，趋势还是好的。而当下的回落，它是调到了飘带附近，出现了止跌 K 线。虽然说这个下影线的一个长度不是说特别的明显，或不是说特别的一个有权重，但我们整体还是认为有资金的一个抄底行为。在后续如果能够出现下周的反包阳线去确定，那么效果会更好。那么我们更容易呢判定这里是一个回调低点，再次能够看到前高延续趋势上行。所以当下这里呢就已经来到了一个支撑区，我们再看到这个支撑的一个地方就是飘带的上沿，在 341.787 啊作为第一个支撑。如果收阴跌破没有反包止跌，那么就继续往下看，看到下一个支撑区飘带的中轴大概是 329.986 附近。那么这里呢正常应该是一个强支撑区，因为它这里有一个缺口，又有飘带的中轴啊，所以大体来讲这里的一个风险会相对小于机会啊，机会呢偏多，只是等待启动而已。我们目前还是一个红灯，是吧？前方由绿灯转为红灯之后，一路的红灯没有转绿灯，等待绿灯的产生会更好。低点的支撑周一是 335.765， 高点的压力是 345.605 啊，关注这两个数值。我们看到下一只股票是 AMD。AMD 呢是在这三只芯片股当中相对偏弱的啦，因为它没有像英伟达一样走出震荡跑到这一个飘带之上，也没有像博通一样是一个波段的上涨，是一个紫色带，它是一个黄色带，并且是一个比较明确的每次遇到飘带都会滞涨而回落的 K 线。这次的反弹是吧，低开高走之后，它也没有去触及到飘带上方，它也没有站稳，所以当下我们依旧认为它是一个空方飘带空方趋势当中的反弹行情。那么这里呢，一旦再收出红灯 K 线，因为它目前还是一个绿灯，是吧？绿灯保持很久了。这里如果再出现红灯 K 线，它理论中我们认为是做空点，就类似于反弹，是吧？10日线红灯做空点，反弹这个是绿灯红灯做空点。当然这个做空点之后，第二天转为绿灯，你就应该走了它容易有反弹，容易打你止损好，这里呢，如果再出现红灯，理论中我们认为这是一个黄飘带的做空点。那么止损呢，就等待一个反包或者说一个绿灯即可，这是一个黄飘带下的一个做空的思路。但因为目前的指数走得很强劲，如果这种做空点能够搭配指数遇到阻力而后回落，那么效果会更好。反之，如果市场是处于单边上涨支
指数没有任何受阻的现象，你再去做空，那就有可能会被拖累你的一个卖点的成功性。我们看到预测值低点的支撑是 154.675， 高点的压力是 158.615 啊，关注这两个数值。我们再看到下一只股票是Circle呢，在长时间的黄带下跌当中，那么最近的反弹呢就有点不一样了。前期其实基本没有太强的反弹啊，比较强的反弹就是这一根高开低走的阴线，是吧？它碰到飘带直接就收跌了，然后出现这个红灯，是吧？只要是黄带反弹到飘带附近滞涨，然后红灯，这都是做空点啊。反弹飘带附近出现滞涨红灯啊，为做空点。那么我们看到最近这一里出现了飘带缩短缩窄，底下呢出现了这个绿柱资金流进，而飘带目前呢变成了紫色，只是它刚变不久啊，所以这里呢还有待去看待它是否能够转为支撑，大概呢是在 128.5 附近啊，目前转为了紫色带。而它在飘带上出现了一个支撑回踩，转为了红灯转绿灯，那么这里依旧延续绿灯，那么就延续看涨。如果出现红灯，就要测试一下飘带是否有支撑，如果有支撑，转为波段看涨。当下呢还是短线反弹的一个路径，反弹到哪里呢？不是很重要，重要的是回踩不能跌破飘带，那么就会转为波段上涨。我们当下看到周一的预测值。低点支撑 141.835， 高点的压力是 150.005， 关注这两个数值。下一只股票我们再看到 PLTR 呢就有点提前于Circle 的那种走势啊，就是我们不是说这个股价提前，而是这种整体趋势的运行过程当中提前。它是不是也走了一个强势的反弹啊 ？Circle 目前是不是也是强势反弹？好，强势反弹之后，我们说它反弹到哪里不重要，重要是它回踩的时候飘带转为颜色有支撑，是吧？好，红灯出现转绿灯，所以当下的 PLTR 就是重新回归趋势的上行。那么保持绿灯，保持看涨，转为红灯，再关注下次回踩时是否能够有所支撑，有所红灯转绿灯。那么当下就是一次买点之后出现了上行，那么保持关注它的红绿灯走势。在下周一关注的低点支撑 179.55， 高点的压力是 187.26 啊，关注这两个数值。我们再看到下只股票，看到 Coin 其实也是这种动作啊，就是趋势的一个运行，长时间下跌，黄带转为紫带，股价反弹一波，回踩长下影线到飘带，由红灯转为绿灯，所以它这里也是一个看涨点。那么目前的这种看涨呢，我们在盘前广播当中也讲过啊，你可以以这根阳线作为一个防守位，因为它是一根，如果没记错的话，是一个放大量的一个长阳。好，除为它的低点作为支撑，是吧？前方也有一根这种阳线，整体呢有这种阳线产生，说明这只股票整体的活力在变强。那我们就认为它在走趋势的一个上行，那么很大概率会扭转之前这波下跌走势。好，那么当下就维持绿灯，维持看涨。我们低点支撑 334.04， 高点压力 346.08。单从价格表现来讲，周五的指数产生强势上涨，而它却略微调整整体出现了晕线。所以怎么说呢？目前的表现开始转弱比指数呢有所转弱，但因为它这一天走得太强，你也可以认为它是提前上涨，然后目前在调，它也更容易呢后续能够产生再次的上行，不能说一天走弱就完全的判了它的一个走弱。那接下来呢，我们再看到下一只标的 TER 它也是一个趋势走势当中，我们说紫色飘带趋势走涨的时候，你就不要随便去猜测它会不会趋势反转，它只要还没有飘带变颜色，飘带呢还是整体紫色的，我们就正常看它的一个支撑回踩。有时候回踩到飘带的上沿就止跌，那肯定是最好的。但有时候跌得强一点，你又关注一下跌破的这两根 K 线作为支撑，是吧？我们说破两根，那么作为支撑，只要不再跌破，那么这个趋势我们就认为它被反转的概率是极低的。目前重新站回来了，就是趋势的自救行为，但这个力度不够强，因为飘带是收窄的。收窄的飘带预示着有很大机会它的支撑会变弱，那下次跌破就容易反转。所以当下它一定要去快点的去把上方这个影线给挑掉影线呢开始它已经进入到了这个区间，这里是一个压力，它一定要有比较不错的阳线把这个套牢给消化，那么趋势才能回归，否则在这里走弱的话呢，飘带有很大可能会再次被跌穿。这一次被跌穿一定要做减仓行为，因为短期跌穿两次这个位置就越有可能是要走黄带反向了。
我们看一下它的预测值，低点的支撑是 118.695， 高点的压力是 121.755， 关注这两个数值。下一只股票我们再看到 Callaway，Callaway 呢，它目前还处于一个当边的一个上行吧。之前资金呢是有所流进，而后出现了缺口，两个缺口是吧？很强势，两个缺口目前还没有被回补，这里出现长下影线，差点回补，这是一种很强劲的多头表现。没回补这个缺口，而后再次上行。目前不太好的就是它收了好多根上影线，这个左边呢是一波当边强势的下跌，所以当时跌得太快了，这里应该会有比较多的套牢盘。而股价目前在解套的过程当中，所以影线出的比较多，但出影线的同时也有更高的高点，所以多头还是在努力的去消化这个套牢的。所以当前不管它能不能够在这一波上涨当中重新走强走加速但问题不大。我们认为哪怕它这里回落，反而是给到更好的一个加仓机会，一次没有消化好，再一次呢机会会更大。所以短线来说，就不要随便盲目去做多了，因为它虽然保持绿灯但是连续保持的过程当中，你去买就不太容易。一般是买在红灯转绿灯的时候，你目前延续绿灯的时候去买，就容易买到绿灯转红灯的时候了。所以最好等待飘带的回踩，这是 109.669 我们看一下预测值，低点支撑 123.43， 高点压力是 130.82关注这两个数值。我们再看到下一只股票是 APP 呢很强势的上涨，目前突破了我们之前给过的一个638的一个压力，但638这个价位呢是刚被突破，你要看一下能不能站稳下周不跌破，基本上还是维持看涨的。在周线上，它就保持黄 K 一直在连续黄 K， 黄 K 不消失，黄 K 不跌破。如果你是真的准备长持你可以用这一个周线的黄 K 低点去做防守基本上也 OK， 但就是所承担的回吐会多一点。那么按照日线来讲，它目前是一个红灯都没有。如果出现红灯，那么因为离飘带比较近，所以它基本呢也还算不了趋势的反转。所以如果你是低位买进拿到现在，你的筹码很有优势的，就不用担心太多了。起码飘带的上沿不被跌穿的情况下，整体风险不大，或者说以前面的黄 K 作为防守也是 OK 正常目前就顺势看涨而已，没有太多需要我们去讲到的，顺势去做多就行。低点支撑在下周一是 633.575， 高点的压力是 669.075关注这两个数值。我们再看到下一只股票是苹果，苹果最近走势也很强劲突破了左边的高点在突破之前还来了一个红灯 K 线所以这个操作的难度是有的。虽然说我们一直强调趋势看涨时呢，回踩找这个红灯转绿灯去买进，但其实整体来讲也就只能抓到像前期的这种行情。像最近的上涨之前都喜欢来一个红灯的洗盘，所以这只标的苹果阿哲是比较少会去说它的买多的机会，所以整体我们就看涨即可，飘带呢没有跌穿之前看涨即可。目前是一个再次进入黄 K 的阶段如果它再转为红灯或者跌破黄 K 依旧呢是对波段我们要去注意了。而目前的波段飘带有点收窄相对小心一点吧。我们看到预测值，低点支撑是 242.855， 而高点的一个压力是 248.95关注这两个数值。下一只股票看到 Meta 整体的走势有点偏向于风险，但是它又是紫色带，所以可以看一波对于飘带的回踩，它是一个冲高回落有点像复阴线了。价格的走势也来到左边高点的长上影线这里，所以有压力有抛压也是很正常的。但是抛压过程当中产生的回调力度多强是我们需要去关注的。目前还是保持着这个绿灯 K 线上行，在出现红灯之前呢，我们认为它的调整都还算可以接受，只是这根 K 线已经不太好看了，10日线之后收出下跌，有可能会往下调到飘带附近，这里是 761.318。 我们看到下周的预测值 762.98， 高点的压力是 784.59关注这两个数值。按照飘带和 K 线的距离，一旦出现红灯 K 线，有很大概率就能够见到低点。我们看到 MSTR 下只股票，它呢目前属于170附近和飘带附近的夹角被两者之间相夹，下方飘带有点转为支撑，上方170还是产生压力。所以比起它来讲，阿哲呢更可能关注于像 Coin 像 Circle 等个股。像它的话偏慢一点，目前还在走运线，
没有说很强劲啊。我们更希望看到是飘带的转势，而它也还没有，而很多股票已经走出来了，所以它偏慢一点，就容易偏弱一些，不知道能不能补涨，但是目前肯定不是首选了。我们看到预测值低点支撑332.985，高点压力是348.835，关注这两个数值。当下的走势应该还是不容易走强啊，阿哲认为走震荡的概率，甚至走再次下跌的概率啊会更大一点。我们再看到下只股票是谷歌，谷歌呢跟 APP 一样延续上涨，之前呢回踩加速之前来了一个红灯洗盘，然后呢就转为加速，一路到现在啊，跟刚才所讲的苹果啊 APP 都有点相似之处，没有那么好把握。但我们之前的买点其实是在170附近啊，和这个飘带附近，我们去选择的看多。直到目前为止，飘带一直是紫色的啊，所以趋势呢一直是上行。回调找到红灯转绿灯作为买点，是吧？好，那目前没有出现回调的买点，就一直保持这个绿灯的看涨即可。我们看到预测值，低点的支撑是253.654，高点的压力是258.286啊，关注这两个数值。我们再看到下只股票是亚马逊，亚马逊的走势也是有点转弱啊，因为它在走震荡，在飘带附近呢，它也不是说能够持续的放宽啊，还是保持震荡的上行，低点在抬高啊，高点也有所抬高，在小结构上呢是在收敛，那么能不能够出现止跌阳线啊？我们需要继续关注一下，这里它已经开始跌破到飘带的上沿了，我们需要更加明确的止跌阳线啊，来去看涨。预测的低点是230.59，预测的高点是235.05啊，关注这两个数值。看到下一只股票 SMC 啊，也是低位的选股方案的其中一个啊，170附近，而后震荡止跌，出现长阳突破。目前呢就是走震荡啊，缓解了一个飘带的趋势，走了一个翻转，那转为紫色带啊，也出现了一个连续的绿灯。好，那目前呢就还是保持看涨，飘带呢上沿是43.73作为支撑，而当下依旧是绿灯看涨。我们看到预测值低点支撑45.09，高点压力是46.165啊，关注这两个数值。以上就是9月20号美股周复盘行情视频，希望今天的视频能够对您依旧产生帮助，感谢您的观看和点赞评论支持。谢谢大家，我们下期更加精彩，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